有准，号称速度跟高铁一样快的猛禽，有着巨大的双眼，常会让人误以为是可爱的萌宠，但是他们猎捕猎物的凶狠模样会让很多人看了都觉得目瞪口呆。今天的影片要来跟大家分享十个关于有准的秘密。在影片开始之前，这是一个专门介绍动物的频道，如果大家喜欢生态与动物的话，不妨按下订阅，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影片哦。太神奇的杰克马上开始。一，有准长怎样？有准的外表非常的特殊，它是属于一种中型的猛禽，在台湾也能够见到它们的踪影。身长大约38到51公分，而翅膀张开的时候，最长还有可能达到120公分哦。这种鸟类的眼睛非常非常的大，在所有猛禽当中，也让很多人都被它们可爱的外表所吸引，觉得它们真的长得非常可爱。虽然它们有着可爱的外表，但是身体却是非常强壮的。从下面观察它们在飞翔的时候，翅膀内侧以及身体都会看见好像有分布着密密麻麻的黑色点状斑纹，也同时呢可以看见它们油亮鲜黄的双脚，加上正在冲刺的表情，让人觉得看起来非常的有魅力。而这种鸟类也是很多猛禽爱好者喜欢拍摄的物种之一。二，有准吃什么？有准吃的东西不外乎就是一些中小型的鸟类。值得一提的是，通常有饲养鸽子的地方就很容易观察到有准的出现，因为有准很喜欢去吃野生的鸽子或者是家鸽，而其他的鸟类也包括小型的燕子也都有可能成为有准的食物之一。可能会让很多人觉得意外的是，这种鸟类主食最大还有可能会吃掉像是黄头鹿这么大型的鸟类。有些资料甚至显示，野生的鸭子都有可能会被有准解决掉。这些被有准捕猎的生物，常常也都是在一瞬之间就被有准的速度了结了。第三点，有准的孩子。这种鸟类的雌雄长得很相似，但是雌性通常会比雄性来得大，大差不多30%。而有些观察有准的人也会用他们的体型上的差异去分辨这种鸟类的性别。台湾出现的有准大约是在每年的1到3月左右开始进行交配生蛋，到了3、4月的时候开始孵蛋，而到5月左右就能够看见有准小宝宝在野外出现啦。他们的小宝宝也非常的可爱，有着雪白的外衣。新北的龙洞今年5月呢也有野生的有准宝宝离巢，模样也是吸引了上万人的目光，更是在这个地区睽违6年以来又再次出现的精彩生态画面。第四点，有准的家。通常有准呢，他们在野外会寻找悬崖或者是山壁来筑巢。近10年来，台湾的鸟界与相关的研究学者已经确认，在台湾真的有有准繁殖的状况。在8年前，农业委员会更是结合了国内鸟类研究学者以及相关鸟界的专家，在联合出版的《台湾鸟类志》中，说明了本种在台湾东北角海岸有繁殖的记录。但是对于有准这个物种在哪里筑巢，这个调查结果是否需要大肆宣扬也是备受争议的。许多生态学者很害怕公布之后会引发太多人前往观看，反而是影响了这种对环境极为敏感的鸟类，对于珍贵的物种产生的影响就不是大家所乐见的了。但是能够确定的是，台湾也是有准的家啦。第五点，有准有多快？高铁的平均速度大约是230公里左右，在部分路段可以开到300公里，但是有准俯冲时的速度最快竟能够高达了每小时390公里。这个数字呢，让有准成为了目前所知世界上飞行速度第一快的鸟类，所以说有些人会叫他们战斗机这样子的昵称。他们既擅长攻击，又以一种速度极快的方式精准的将猎物擒拿。在2018年，还有一则报道拍摄到柴尔斯史都华大学在校园附近的水塔顶端架设的巢穴当中，看见了有准把野生的鹦鹉抓回巢穴当中喂食自己的孩子。虽然这个现象让许多民众于心不忍，但是也是见证了大自然的现实与残酷。第六点，有准可以养吗？台湾目前所有的野生猛禽都是不可以饲养的。若不慎遇见猛禽，需通报相关单位，不可私自收养或领养。但是有些人可能就会好奇，明明就有看过有人养有准啊。其实猛禽进口的个体在台湾的宠物鸟市场也是有被交易的。
要饲养猛禽需要有正当的来源证明以及合法的饲养资格，才能够合法的饲养进口的个体。如果随意私下购买或甚至贩售，都是很有可能有处罚的风险。且照顾猛禽这类的宠物需要花费相当多的精神与耐心，才能够妥善的照顾。肉食性的宠物鸟更是需要准备生肉提供给它们食用。因此还是要提醒各位，虽然有隼长得很可爱，但是绝不能够随意的饲养哦。第七点，有隼曾经在核电厂筑巢。你知道有隼曾经在核电厂筑巢吗？我们在调查有隼的资料的时候发现，人比较少出没，而且位置较隐秘高耸的核电厂居然也能够成为有隼筑巢的地方。国家地理频道曾经拍摄过一支关于这个事件的影片，在密西西比河河畔的核能发电厂烟囱上有有隼来筑巢。不过根据有隼喜欢筑巢的地点，例如山壁、峭壁来推测，确实在人类建构核电厂这类大型的机械后，高度极高也少有人烟出没之处，确实很有可能会让有隼选中这个地方。台湾的核电厂也有一些野生的鸟类筑巢，例如台湾蓝雀就是其中一种，而这个真相可能会让很多人觉得非常意外。第八点，有隼曾经濒临绝种。在人类过度介入大自然之后，许多太过于激进的做法或药物的发明，总是造成了许多人们无法想象的后果发生。从1950年至1970年代，由于杀虫剂的发明以及农业上无限制滥用，真的造成了鸟类生态大受影响。而其中的有机氯会聚集在有隼的脂肪组织当中，这会严重的影响有隼的繁殖状况，像是蛋会缺乏钙质，降低幼鸟的存活率。在当时，这件事情也引起了环境保育人士强烈的反弹。后来各国政府也开始重视地球环境的影响议题，加强特定药用物质的使用限制。后来有隼的数量才逐渐恢复，一直到1999年8月，有隼才从濒临的名单当中取消。第九点，全世界只有一个地方没有有隼。其实在地球上，有隼分布的范围真的是世界上各地都有可能出现。除了极地环境与太高的山区不会出现之外，数量与繁殖的状况也都有稳定的发展。但是全世界只有纽西兰是没有有隼的，因为纽西兰它特殊的地理位置，再加上环境上的限制，让纽西兰的物种啊都很特殊，更是有很多特有的物种。同时在许多地方普遍大家都会看见的有隼，在纽西兰则是没有这个物种的身影，而这个特殊的现象也非常值得跟大家一起分享。第十点，有隼登上走中奖。大家知道创作者的最高殿堂是什么吗？那就是走中奖啦。今年刚结束的走中奖竟然也有有隼入围，在今年的年度入围影片当中。而这部影片就是昆虫扰西的英烈之王有隼。我看见鸟类开始被越来越多人关注以及喜欢，真的是让喜欢鸟类的人们觉得相当开心的事。也期待在未来的日子当中，有更多人可以开始喜欢鸟类相关议题与知识内容，这些知识也继续被推广，跟所有人一起把鸟类的内容发扬光大。那么今天的影片希望带给大家更多跟有隼有关的知识。这种鸟类也是台湾许多喜爱猛禽的好朋友也很喜欢的鸟类，更是多次登上了大荧幕，被拍摄成了许多有意义的纪录片。它们拥有可爱的外表以及特殊的习性，更让我觉得非常的有趣，因此制作成这次的影片跟大家分享。大家有任何想法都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哦。我是爱台湾的杰克，那我们下次见，晚安，拜拜。